下是吗？下。好，下。手雷呢？嘣，它爆炸的是吗？嘣，对，手榴弹爆炸的。嘣，手枪呢？啪啪啪。哎呦呦，你不要那么潇洒。步枪呢？哒，步枪是哒。冲锋枪呢？手机要越来越高估了。哒。这个就是我们讲狙击枪有声有色。bang。大炮怎么样的？爆是吗？爆，机关枪。哒。坦克呢？哇，是吗？装甲车呢？口水都出来了。导弹呢？那火箭炮呢？嘣，导弹对吗？嘣，导弹。火箭炮。导弹车呢？导弹车怎么样的？那么远的？直升飞机呢？啊，哒，直升飞机哒是吗？哒。